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可可蒙。今天我们要来发明一个很酷的东西哦。快点来，欧盟。妈妈，妈妈。嗨，我是最可爱的艾米兔，你们觉得呢？哎，凯洛来喽！想不想要看我的新舞蹈表演呢？小心点，阿格勒。我们来去做点饼干吧。祝康健康，奶糖。阿格勒可能在替我们做饼干了，我们快来去尝尝看吧。这个方向，小心点，动作快点。我迟到了吗？好了，我们走吧，多瑞。对，等我。爸爸，所有的朋友们，今天可爱乐园会发生什么好玩的事呢？让我们去看看吧。我想要长高一点。下来就好，球卡在上面了啦，不可能的。不管了，总是要试试看。好。哎呦，很臭哎！哇，小心点，小心点。哎，大伙。看我优雅的转圈，哇哈！阿乐的私房料理，哇！吃胡萝卜，我不想吃。我不吃小黄瓜，我喜欢吃菠菜。我要不要吃这个？你们必须要吃不一样的食物，才能长得又高又壮啊！哎，凯洛，你可以帮我拿下来吗？那个，等一下，我来。哇！你不客气，这对我而言很容易。凯洛很幸运，他很高。好吧，那我们来去钓鱼的地方好了。不玩球了。钓鱼的地方哦，好啊。嘿，大家好。你的收获多吗？哇！阿格勒好酷哦！也许是因为阿格勒很高。如果我们高一点，也许我们也可以做到。现在什么事都不好玩了啦！等我一下，等我一下。等等我。这么快就要离开了。我们太矮了啦，我甚至不能玩球也不能钓鱼，都是因为我们太矮了。有个方法可以让你们快速的长高。什么？快点告诉我们。好，首先谁是我们之间最高的？多瑞，阿乐很高，凯洛也很高啊。好的，那么他们一定有偷偷做什么事，所以他们才长这么高。有吗？我一定要找出原因。
哎呦，好臭啊！臭死了！我今天抓到好多哦，冰鱼真的很美味哎！我想我要多吃点，所以我才会更有力气。秘密就是它吃很多冰鱼。没错，多瑞会长得这么高大，一定是因为它吃了很多很多的冰鱼。再来洗一次我的特技好了。嘿，保持平衡。哇，我今天做的真好哎！我觉得每次做完倒立，我就又长高了一点。阿格勒的秘密就是做倒立。哦，阿格勒因为做倒立所以长高。可以，很好，很好。暂停，然后转，暂停，然后转，呼哈，呜呼，啊呼！哇！安静点。哇哦，感觉真好，我一定要继续练习，然后表演给大家看。我实在不能不唱歌和跳舞。凯洛勤劳的练习唱歌和跳舞，舞蹈跟音乐。要不是因为我，你们不会知道这些秘密的。我祝你们可以成功，再见。谢谢你，再见。好的，我们一定要持续做这些事，直到我们长高。如果我们一次做到这三件事，那就会长更高咯。没错，就会长更高。多瑞、阿格勒跟凯洛一天只会长高一点点，但是如果我们全部都做到，那我们应该就可以长得很高。所以我要持续的唱歌跳舞。我要把所有的冰鱼都吃光。那么我要持续倒立。好吧，开始吧。长高吗？我觉得你一定有，我一定有。嘿，我有长高吗？你还是一样哎。那我呢？变矮了，现在换我。那也变矮了。我觉得我们应该继续加强，继续。哎呦，我的肚子好痛啊！哎呦，帮帮我！你们怎么了？你还好吗？嘿，到我们！天哪，你们该不会整天都在做一样的事吧？帮帮我们！你们醒醒啊！这是什么？这里发生了一些事情了。对不起，这次我真的找到长高的方法了。准备好了吗，阿格勒？好了。真的吗？来吧，如果你们可以吃多元化的食物，你们就可以长得又高又壮。不要，我不喜欢菠菜。我不喜欢胡萝卜。我不想吃小黄瓜。长高长壮需要吃多元化的食物，真的有用。是啊，如果你吃很多种不一样的东西，你们就可以长得又高又壮。然后我就会教你们运动，帮助你们长高。
耶，真的吗？真的啊，一起动作吧。可以呀。三四五六七，一二三四，一二三四，一二三四。